清明祭祖的重要日子，那古塔却是围起封锁线，暂时不开放家属进入。因为受到花莲强震影响，吉安乡那古塔成了严重受灾户。摆放骨灰坛的柜子倾倒，甚至高处有好几个柜门都被震开，骨灰坛摔到地上，数十位先人骨灰散落一地，还有的混在一起。家属接到消息，简直不敢相信，纷纷赶来，都想知道自家祖先是否平安。本来是弟弟他们要从台北回来，但是因为刚好碰到地震，所以他们很担心。我就先过来。因为很可能都懒惰会啊，也分不出你跟我。殡葬所所长现场向家属说明情况，吉安乡长游淑珍也赶来关心。先行法师进行安灵仪式，并清点受灾情况。初步清查，约有近300个塔位受损，正在逐一安置归位。我们原则上会跟家属来做协调，就是我们共同的来做法会，做完之后我们再来做植存的一个安置。然后如果后续有家属需要立神主牌的，我们也可以在慈云山提供神主牌。尊重他们这边 的方式啊，因为我想这个也是天灾地变啊。对，清明节却无法入内祭祖，让家属们相当无奈又悲伤。万万没想到，一场地震不止造成伤亡，也波及到祖先。民事新闻赵永博花莲报道。